欢迎继续收听由桑梓播讲的长篇玄幻小说《斗破苍穹》第623回。在萧炎打探之间呢，听到最多的就是那所谓的菩提化体弦。看来这一次黑黄宗对这个东西是下足了本钱的宣传啊，几乎除了萧炎等少数人外，绝大部分的人都知道这一次的大型拍卖会，这菩提化体弦将会是其中压箱底儿的重宝之一。说起这菩提化体弦时，大部分的人话语中皆是充斥着狂热，即便不说其后面那堪称天灵地宝的菩提心，就是光一个菩提化体弦也是令得不少人眼馋呢。毕竟谁服用了这个东西，那么便能够改善体质，而体质的改变对任何人来说都是有着不小的诱惑力的。毕竟没有谁会认为自己的身体已经强悍到不需要任何进步了。缓缓地收回心神，萧炎对着小医仙二人无奈地叹道：看来我们可真是后知后觉啊，九旬不到的东西在这里却已经是人尽皆知了。为了这个菩提化体弦，他们花费了大半年的时间，在出云帝国和黑角域之间那万里迢迢的路程之上，可却依然是毫无所获。然而在这里几乎是个人便知道这菩提化体弦是什么东西。闻言，小医仙也是微微的一笑，旋即说道：距离那拍卖会的开始啊，还有三天时间。这三天之内，想必还有更多的势力与强者会陆续到来。这黑角域果然不是出云帝国以及加玛帝国可比，光是这些强者的数量便是天壤之别啊。是啊，萧炎点了点头。黑角域临近斗气大陆的中心，而且由于此处特殊的风气，也是导致无数黑雾涌来，那些在外面很难拍卖或者换出的东西，在这里几乎能够全部的转换出去。在这一般带动下，这黑角域自然远非靠近偏僻地带的加玛以及出云帝国可比。目光扫了一眼外边的天色，萧炎把手中的茶杯轻轻地放下，冲着两个人微笑道：走吧，时间不早了，先休息一夜，明天我需要动手炼制一点能够拿得出手的丹药，不然在那拍卖会上拿什么去和人争呢？小医仙微微点点头。三个人起身离开桌子，然而刚刚转身，却是见到了不远处突然混乱起来的大厅，然后便瞧得一大群满脸不善的大汉气势汹汹地对着他们所在的方位走了过来，目光微皱地望着这群大汉。萧炎眼睛一扫，却是瞧得他们手臂之上所绘的一条狼纹身，微微一怔，似乎城门口被他随手干掉的那十几个家伙的身上也是有着这种纹身，看来有点小麻烦呢。小医仙轻瞥了一眼，轻描淡写的说。萧炎淡淡点头，竟然对方已经找上门来了，当下反而不急着离开了。在周围那一道道惊讶的目光中，他直接坐回了椅子，目光平淡的望着那群涌来的大汉。这黑黄阁强者众多，低调一点的确是好事，可一味的躲避反而会惹来更多的麻烦，而这一次或许会是杀鸡儆猴的好机会。这群气势汹汹的大汉自然也引大厅中不少人的注意，当下大厅中响起了些许的惊呼声：哎呀，竟然是魁狼帮那帮不要命的家伙呀！嚯，
没想到连魁岔那个家伙也来了黑皇城啊，据说前不久才有一名一星斗皇被这个家伙干掉了呀。这魁狼帮全是一群滚刀肉，那小子也不知道如何得罪了他们，今天怕是有些苦头要吃喽。在那众多目光的注视之下，那群浑身充斥着凶煞之气的赤膊大汉终于是来到了萧炎的面前。砰，一只大脚狠狠的甩来，直接把三个人面前的桌子踢得爆裂开来。木屑飞射间，那名脸庞上有着几道刀疤显得格外阴狠的中年人目光如刀子般的落在萧炎的身上，声音森然在这片区域响彻着。小王八蛋，城门口是你杀了我魁狼帮的人呐！桌子爆裂开来，木屑四处飞射，然而萧炎的脸色却没有丝毫变化，手中端着茶杯宛如平静的湖面一般，泛不起丝丝波澜。对于这位面前阴狠的中年男子的森然的声音，萧炎抬起眼来轻瞥了他一眼，缓缓地说，一群渣子而已，杀了也就杀了。你见到萧炎的居然承认下来，周围那些众多强者也是略感诧异，旋即心中有些恍然，看来这个年轻人也不是个什么省油的灯啊，不然在这种场合还敢如此说话，那就是傻子了。听到萧炎的话，那一干赤膊大汉眼中凶芒猛然大盛，目光泛着狰狞的盯着萧炎，看那模样似乎只要那个中年人一声令下，就会直接将后者撕碎。小子够狂，也正如你说的，那群人大多都是实力不济的渣子，杀了也就杀了，不过可惜那群渣子之中还有着我一位不争气的亲侄子，你说此事如何解决呀？中年男子脸庞微微抖动，旋即森冷地问道，他的声音之中充斥着难以掩饰的杀意。闻言，萧炎眼眸微抬，旋即在众人众目睽睽之下轻抿了一口茶水，淡淡地说道，即便我预先知道，还是会杀的。萧炎此话，在引起周围哗然时，也是彻底令了面前这位中年人脸色阴沉下来。在暴怒之下，他却是逐渐平静了下来。能够在这种情况下如此平淡，不是本身实力超强，恐怕便是身后有什么大背景。心中闪过了些许念头，中年人压下心中暴意的杀意，目光缓缓在萧炎身上扫视，旋即声音阴冷地说道，魁狼帮帮主魁煞，小子，今天你若能搬出一尊让我忌惮的势力背景，这个亏我就自己咽下去了。不用试探了，放心，我们是独自三人，背后没有什么势力，所以你也不用担心。闻言萧炎却是一笑，萧炎话语刚落，大厅中顿时爆发出一阵哄笑声，而在这般噙着有些嘲讽的笑意之下，那魁岔的嘴角也是一阵的抽搐，眼中杀意暴涌。他心中杀意暴涌，某一刻魁岔身体猛地一动，右腿抡起，身体呈半悬空之状，右脚带着一股凶悍的劲风，直接撕裂了空气，狠狠地对着萧炎的脑袋怒甩过来。魁岔这说动手就动手的心狠手辣这个劲儿啊，
倒是令得不少人惊呼了一声，这个家伙果真是传闻所说是个彻彻底底的滚刀肉。可是面对魁岔这般凶悍的攻势，萧炎却是连眼睛都不抬，他右手轻拂而出，瞬息后便轻飘飘的与魁岔的右腿撞击在一起，当下一道阴沉的声音爆响，旋即一道劲风涟漪扩散而出，周遭的桌子尽数爆裂开来，手脚一处变分，萧炎身形仍是纹丝不动，不过所坐的椅子却突然爆裂成一团粉末。起点中文网版权所有，畅听网荣誉出品。而反观那魁岔，却是脚步噔噔噔噔噔，连退了好几步。这短短一个回合的交手，双方实力的强弱顿时一眼就分晓。这小子竟然也是一名斗皇强者呀！在这短暂的交手中，直接暴露了萧炎的实力。当下大厅中那些目光之中涌上了一丝震惊。斗皇强者在这黑角域中并非没有，然而能够像萧炎这么年轻的倒是寥寥无几。而一般来说，越是更早的到达斗皇的层次，那么便是能说明一个人的修炼天赋以及潜力越加的强横。像萧炎这种年龄，明眼人皆是知道，只要给予他足够的时间，日后定然有机会成为一名斗宗强者，甚至若是机缘足够的话，即便是斗尊，那也未尝不可能。稳下身形的魁岔，脸庞之上尽是震惊啊，他同样没想过，以萧炎这般年龄，居然会是一名与其等同阶别的斗皇强者。而且从先前的交手来看，似乎对方的等级还要比自己更高一些。以魁岔这三星斗皇的实力，根本就难以察觉萧炎真实的能力，因此先前说话方才会这么嚣张跋扈。这次真是瞎眼了，心中深吸了一口冷气，魁岔那满心的杀意此刻也是被浇了一盆冷水。先前接到消息，他也是被暴怒冲昏了头脑，没想到这带着人冲过来，对方实力居然如此之恐怖。在周围那一道道目光注视下，魁岔脸色一阵青一阵白，心中念头飞速的转动，片刻后浑身凶悍之气一收，对着萧炎一拱手，沉声的说道：在下技不如人，这恩怨我记在心里，日后再来讨还。说完他一挥手，就欲带着这些人狼狈的离开。然而就在他转身的时候，萧炎却是突然缓缓的说道：魁帮主把在下当做什么了？想动手就动手，想走就走啊。距离拍卖会的开始还是有着几天时间的，而萧炎想在这段时间获得安静，那么便得展露一些手段，而这个魁岔自动送上门来，萧炎自然不会让他随意离开的。这种送上门来立威的人放过了，可真是有些可惜了。身形一滞，魁岔望着萧炎，后者眼眸中同样闪烁着些许的杀意。你想如何？这里可是黑皇宗的地方。感受到萧炎眼中的杀意，魁岔脸色也是微微一变。萧炎指着一旁的紫炎
淡淡地说：“接他三拳，你要接得过就走，接不过死。”见到萧炎指过来，紫炎先是一怔，旋即小脸顿时涌上跃跃欲试的兴奋之色。这周围一道道目光顺着萧炎手指望去，瞧的那粉雕玉琢般可爱的小脸儿，顿时涌现出一抹古怪之色。这个家伙，他竟然让一个小女孩跟魁煞这样的彪形大汉出手。而那魁煞此时也愣了半晌，旋即心头涌上一股怒火，冷笑道：“我可以接你三拳，不用拿一个小女娃子出来，免得到时候打死了还得惹一身麻烦。”萧炎却不搭理他，偏头对着紫炎笑道：“哼，动手吧，不用留手。”“嗯。”紫炎重重点点小脑袋，旋即十指紧扣，微微一按，骨头间立刻爆发出一阵噼里啪啦的声响。他迈着小步子走向魁煞：“这可是你自找的，老子可没什么尊老爱幼的意思，这要是出了事儿，哎，就得怪你自己啊。”见到紫炎对着自己走过来，这魁煞的心头怒火更甚了。他冲着萧炎咬牙切齿地说着，在魁煞说话之间，紫炎已经走到他面前，宝石般的大眼睛斜瞥着这个身高是你两三倍的大汉，然后小拳头紧握，最后在周围一道道哑然失笑的目光下，直接对着魁煞就轰了过去。拳头打出，陡然间一道空气炸裂的音爆之声猛然在大厅中响起，旋即众人喧哗声戛然而止，一道道的目光震惊地望着那小拳头在挥动之下出现了一个巨大弧度的空气凹槽。在那音爆之声响起的瞬间，那魁煞脸色也是瞬间大变，体内斗气几乎在同一时间暴涌而出，斗气涌出，魁煞还来不及松口气，紫炎的拳头便已经临体，旋即一股铺天盖地的可怕力量如山洪般倾泻而出，就听到啪，缭绕在身体表面的斗气在那小拳头可怕力量之下直接被撕裂开来，紫炎的拳头就正正地落在魁煞的胸膛之上，顿时一口鲜血在周围那一道道惊愕目光的注视下喷射出来，鲜血在半空凝结成血雾，而魁煞的身体则犹如受到重击的沙袋，直挺挺地对着后方倒飞了出去，沿途所碰撞的桌椅直接被震成粉末。如此在倒飞了几十米之后，终于是狠狠地撞击在一根巨大的柱子之上，当下整个大厅都出现了细微的晃动，满场寂静无声，所有目光皆是凝固在紫炎与那嘴中吐着鲜血的魁煞的身上。谁都未曾想过，这在前者那小小身躯之中居然隐藏着如此可怕的力量。震惊之余，一道道目光转向那始终脸颊都噙着一抹微笑的萧炎的身上，当下越发觉得后者的神秘了。到了现在，绝大部分人心中都是在萧炎那张微笑的脸上贴上了一个危险的标签。在这黑角域中，果然不能以貌取人啊。一拳打飞魁煞，紫炎却没有就此罢休，他脚尖一点地面，身体就犹如炮弹一般的爆射出去，
旋即拳头再度紧握，狠狠地对着那已经重伤的魁叉暴冲而去。望着紫妍此举，那魁叉眼中顿时闪过一抹惊骇，高声叫道：莫少，救我！他声音刚刚落下，紫妍身形如飞燕般的闪掠而至。就在他的拳头轰击而出时，一道清朗的笑声却突然在大厅中响起。哈哈哈哈，这位小姑娘出手何必如此之重呢？黑黄阁中可不能出现死伤哦。笑声落下，一道白影突然如鬼魅般的闪掠而出，旋即出现在魁叉面前，双手微屈，旋即诡异的一旋，只见的紫妍的身形便从他身旁划开过去，猝不及防之下差点摔倒。好了，朋友们，欲知后事如何，敬请收听《斗破苍穹》第624回。